欢迎收看今天的《清新报报》。我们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呢是《自由时报》今天的一篇新闻哦。它这里提到什么呢？志愿役士兵加薪4000，外岛最高20000。这篇新闻内容当然主要在谈就是目前的志愿役士兵由于募兵不足，所以呢，这个行政院等等呢决定开始要提高这个募兵的薪水。可是我必须告诉大家，以今天现行的状况，你提高到在多少钱？除非你提高到一个士兵可以有40000-50000，不然以现在这样的加薪方式，对募兵制是毫无帮助的。为什么说毫无帮助呢？因为呢，目现行的所要保存的兵力呢，兵员太过庞大，想要保存200000的兵员，那要到底要花多少的钱？这对台湾来说投资是不够的，这种的成本效益上来说是非常不好的。那所以说，今天如果要救募兵制，最大最大的方法就是大幅裁军。首先呢，我必须要先声明，大幅裁军不是我说的，不要给别人扣什么红帽子，说什么你们就是要让中共来啊，干嘛干嘛什么的。因为呢，这是《自由时报》说的。《自由时报》在2013年的8月8号父亲节的时候，告诉大家说：“马总统，你错了，错了什么呢？”这篇社论内容就在讲募兵如何如何错了，其中这里提到。200000的总员额是怎么来的呢？集资政策政府拟定政策呢都没有参考各国兵制的标准哦。他里面提到什么呢？日本有12000000人口部队200000，英国50000000人口军队18.9万，马来西亚2600万人军队8.9万，澳洲2300万人军队不到5万，也就是说。以台湾人口2300万，应该军队只要不到5万就好，这是自由时报说的。其实自由时报这篇社论是他难得非常正确的一个社论。今天要救台湾的这个募兵哦，最大方法就是大幅裁军，裁到不到10万人，甚至大概就像自由时报自己讲的5万足矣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其实大家从洪仲丘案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台湾年轻人根本不想当兵。很多人上去抗议是为了什么呢？第一个是当过兵的人呢，集体的忆苦思甜，大家想到以前在军中、被欺负，没得发泄，所以大家一起上街头去骂、去抗议，发泄自己当年心中的怒火。而很多一起来的人，还有很多呢是根本没有当过兵的，他们来干嘛呢？他们害怕当兵，对当兵有恐惧，他们根本不想当兵，所以最好把你整个国防体系都打烂、打垮了，就不要当兵，是最简单的一个方式。所以台湾的社会本来就不是一个尚武的社会，他们全部想的就是最好不要当兵，所以你当然募不到兵嘛，除非你今天薪水超过一般外面的标准，否则你不可能募得到兵的。最好最好的方法就是大幅裁军，因为这个社会不想当兵，所以也不需要那么多的军队。他们也说了，废除了军审制，因为现在是成平时期，既然和平了，还要那么多军队干嘛？让我们一起大幅裁军吧。